今天换了一个地方看，今天到了还比较正规的这个地方，还要挂号这些。现在上楼，走上去。2个都开了这个什么支原体，还是常规的检查。交好费了，现在上2楼去化验了，好贵呀，化验。哎呀，来坐这里吧，妹妹都没有说啥。感觉怎么样？啊？我们平时都是那叫什么小诊所看，都不用这些的。佳佳现在刚刚闹了一下，现在没有了，现在去转了，去玩一会儿吧。佳佳，过来，好了没？第一次扎针吧。佳佳还问妹妹扎的是哪根手指头？你们是要比手指头吗？别弄了，再弄点弄出血来了。坐在这里等结果15分钟。现在没事了吧？结果出来了。就一张纸，看不懂，去找医生。佳佳，你的拿过来。感觉他俩都差不多，你看这个图案一模一样。然后数字的话不懂啥意思，都差不多，不懂，现在去找医生看。医生看了，然后都没有支原体感染，明明的一切挺好的，然后佳佳就是那个什么血象有点高，说是病毒性感染吧，不是细菌性感染。然后下面去开就是收费交钱打针，医生问我是吃药还是打针，我说打针，因为已经吃了这么久的药了。然后明明还是医生，还是感觉没必要的那种感觉，就给开一点点药。这药已经拿好了，我看看，2个，一个晚上吃，一个白天吃，2个药100多。现在拿佳佳的，佳佳是一个咳嗽的药，然后加上一筐要打针的药，是300多。哇，妈呀！好贵的感觉。3个妹妹都扎了一针，不疼哈，观察15分钟。肯定要好的，20分钟啊，20分钟。没到吃药的时候，不要再拿出来了，弄脏了。观察20分钟。明明的药是最简单的，就这2个呀，就是说晚上吃的1粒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，就是明明给人的感觉就是没病，然后那个检验报告也是挺好的，没点事。你刚刚说你也要拿个纸盒子、纸板子，他要打针了，他要手上拿一个板子，但是小孩才干的事儿。好了，这不能快。你要拿吗？他说他要拿，我说你不行，他说他就要拿。等会你跟那个护士说呀。现在先不打吗？现在先不打吗？为啥？为什么？个几点？别问为什么。我还有跟打。不要退缩哈，不然针走了还得重打。打上了，嗷嗷叫的表情没拍上，因为我是拉住他了，他不要打，瞒住你了，板子粘上了。好嘞。是躺着还是坐着？
啊，躺着躺着，来躺着，好，躺吧，你别乱动啊，别把针跑了。坐着吧，佳佳，佳佳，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很好。还疼吗？刚刚你嗷嗷叫的。现在小脚也动起来了，明明坐好，坐好，坐好，要不把鞋脱了，坐好，要不把鞋脱了。哎，到目前为止就是这个咳嗽细菌性的，就是细菌感染，然后肺上没有毛病，那个因为血化了嘛，到目前为止花了有1000块钱了吧？有没，佳佳？还没有好。换了2个地方，这是我老公推荐我的，我来了。我们家的明明是不管去哪都是感觉还可以，可治可不治的那种。刚刚坐这里很无聊，我就看了一下这个病历，我感觉是3个药。开始不是说了，明明给了2个药嘛，视频还有。然后我就去找药房，然后药房就给我了，给了我1个，少了这个。幸亏我看了一眼，不然就是少了一个药。打完了。看我们家佳佳吹了个这么大的气球，哎呀！大家好，我是圆圆，从医院回来，然后吃完饭了。在医院的时候，佳佳是左折腾右折腾，说好难受，饿了。他说明天去打针的时候要带个馒头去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真的。我打了3个多小时，那3瓶水，哎，太慢了，我也觉得好慢。然后这是我们家佳佳的情况啊，佳佳的情况基本上是正常啊，就这个什么血红蛋白有点低，好像是有点贫血吧。然后它的正常范围是在310到370，明明是289，就这个低了，其他的都是可正常。然后这个也是正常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它不是经常咳，它就是偶尔的咳一下，偶尔的咳一下，可烦。所以说一直在看，一直在看，没看好。这回我都感觉快几个月了吧，1个多月了。这是佳佳的，佳佳同样也有一点贫血，但是佳佳这个叫什么白细胞，什么偏太多了啊，偏高，说是细菌感染的。然后他的肺上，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医生也听了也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。哎，我也不知道怎么问医生，我也没问，我也忘记问了为什么会咳嗽。他就说是这里，他说是这个喉咙这里有炎症嘛导致的咳嗽。佳佳也是第一次这样咳，以前都没有咳过，以前喉咙上有炎症是发烧，这次可奇怪了，这次他俩都不发烧，唯一的症状就是咳，然后精神状态好，能吃能跳能玩，是不是？没有别的不舒服的地方。这是佳佳的化验单。就这里有点问题，那个什么白细胞高了。佳佳最后就是开了1个药。哎呀，这10几天佳佳是一直在吃药，这1个多月明明也是一直在吃药，没吃好。明明的药是有2个变成了3个了，然后他漏给我1个了。我不是看佳佳打针无聊嘛，然后就翻开他那个什么病历本看了一眼吧，看了一眼这个病历本。我不太确定，然后我就找了一个那个里面的护士吧，问一下，我说是这几个药，他们告诉我是3个，然后我就去那个开药的地方呢，就是发药的地方去问，然后他们在电脑上一查，然后我也跟他们说，我说我都没有出这个医院，然后他们就给我了，说不好意思。哎，明天能不能好啊，宝贝啊？能。佳佳不是咳得太厉害啊。因为我在那里在路上走着的时候，也有别人咳的，是不是？还有他们陪他们的弟弟妹妹看病的小孩也咳，是不是？但人家都没有管，是不是？你比他们咳的还少。
但是我好像拼不了这个壳，我感觉正常的就不该壳。哎，就这样吧，花钱的一天，就你这个咳嗽，花了1000哈，还是我在医院说的。能好吗？好了，咱们就天天吃肉，吃肉。你看现在天天吃成小白兔。